耶利米书第四十八天。每日亲近神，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这人便为有福。祝福你，每日亲近神，神赐给智慧、平安和喜乐。这圣经能使你因信基督耶稣有得救的智慧。祝福你，每日亲近神，讨神的喜悦。耶利米书三十八章十四到二十八节，要有定见。西底家王打发人带领先知耶利米进耶和华殿中第三门里见王，王就对耶利米说，我要问你一件事，你丝毫不可向我隐瞒。耶利米对西底家说，我若告诉你，你岂不定要杀我吗？我若劝诫你，你必不听从我。西底家王就私下向耶利米说，我指着那造我们生命之永生的耶和华起誓，我必不杀你，也不将你交在寻索你命的人手中。耶利米对西底家说，耶和华万军之神、以色列的神如此说，你若出去归降巴比伦王的首领，你的命就必存活，这城也不至被火焚烧，你和你的全家都必存活。你若不出去归降巴比伦王的首领，这城必交在加勒底人手中，他们必用火焚烧，你也不得脱离他们的手。西底家王对耶利米说，我怕那些投降加勒底人的犹大人，恐怕加勒底人将我交在他们手中，他们戏弄我。耶利米说，加勒底人必不将你交出，求你听从我对你所说耶和华的话，这样你必得好处，你的命也必存活。你若不肯出去，耶和华指示我的话乃是这样，犹大王宫里所剩的妇女必都带到巴比伦王的首领那里，这些妇女必说，你知己的朋友催逼你，胜过你，见你的脚陷入淤泥中，就转身退后了。人必将你的后妃和你的儿女带到加勒底人那里，你也不得脱离他们的手，必被巴比伦王的手捉住，你也必使这城被火焚烧。西底家对耶利米说，不要使人知道这些话，你就不至于死。首领若听见了我与你说话，就来见你，问你说，你对王说什么话，不要向我们隐瞒，我们就不杀你。王向你说什么话，也要告诉我们。你就对他们说，我在王面前恳求，不要叫我回到约拿丹的房屋死在那里。随后众首领来见耶利米，问他，他就照王所吩咐的一切话回答他们，他们不再与他说话，因为事情没有泄露。于是耶利米仍在护卫兵的院中，直到耶路撒冷被攻取的日子。今天的经文，我们看到西底家王再次私底下询问耶利米有关神的旨意，而且还吩咐耶利米绝对不要让那些亲埃及派的首领知道他们之间的对话。西底家再次从耶利米那里得知神的旨意，就是要他出城投降与巴比伦王的首领，他和全家人的命就得以保存，而这城也不至被火焚烧。但若不愿投降，他必落在仇敌的手中，城也必被烧毁。从十九节得知西底家真正害怕的不是巴比伦大军，
原来他害怕的是被交到那群被掳却仍想反攻的犹大人手中。西底家害怕不是没有原因的，因为他本是巴比伦王所立的傀儡，并不是百姓所认同的犹大王。但耶利米恳求王要听劝于神，并向王保证，若是他顺服神，他必得好处，将来人们也会为他举哀，就像对待过去的列王般。但他若不肯听从神，除了自己必落在仇敌手中，也会看见那些他所惧怕的官员转身逃跑，弃他不顾。神明确地把生死之道摆在他面前，但个性懦弱又拿不定主意的西底家王没有告诉耶利米他最终的决定，只嘱咐他不要让那些首领知道他们之间的对话，可见他心中的摇摆。从耶路撒冷城沦陷和西底家王的结局来看，他始终都无法胜过人的左右而定义顺服神。亲爱的弟兄姐妹，圣经上说到，这样心怀二意的人不要想从主那里得着什么，因为三心二意的人就像海中的波浪，不得安稳。神已经将真实的平安透过耶稣基督赏赐给我们了，只要我们定义遵行他的话与行，没有任何事物可以夺走我们在基督里的平安。神啊，帮助我有定见地依靠你，不像你心存三心二意，只是单单顺服你到底。导读神的话，雅各书一章六至八节，只要凭着信心求，一点不疑惑，因为那疑惑的人就像海中的波浪，被风吹动翻腾。这样的人不要想从主那里得什么。心怀恶意的人，在他一切所行的路上都没有定见。阿们。是的，感谢神，你告诉我们只要凭着信心求，凭着信心求、Amen、一点都不疑惑、Amen、一点不疑惑、Amen、那免得我们像那疑惑的人，就像在海中的波浪被风吹动翻腾，这样的事就不可能从主那里得着什么。是的，主耶稣，主啊，求主你帮助我们，说我们不要成为那疑惑的人。是的，主耶稣，我们要在你里面得着完全的信心。是的，主啊，我们不要像那疑惑的人，像海中的波浪被风吹动翻腾。主啊、嗯、在你里面没有疑惑的影子。主耶稣，你教导我们，只要凭着信心向你求，主啊，我们就能够得着我们所求的。是的，是的，主耶稣啊，我要凭着信心向你求告。Amen、是的，哦，主啊，我要凭着信心，求你加添我那信心啊，是的，叫我凭着信心来向你求。Amen、一点也不要疑惑。Amen、哦，主啊，因为疑惑的人不要想从你那里得着什么。Amen、是的，是的，求主帮助我坚定我的信心、嗯 yes、当我信心摇动的时候，主啊，求你把我挽回，让我可以有一个坚定的信心、嗯、一点也不疑惑、Amen、让我可以能够专心的寻求主，能够坚定的依靠你。 是的，主耶稣，我们要来坚定的依靠你，因为你说心怀恶意的人在他所行的路上都没有定见。主啊，那心怀恶意的人就是那疑惑的人。主啊，求主让我们不要有任何的怀疑。主耶稣，让我们单单的来仰望你。主耶稣，我们不见一人，只见耶稣。求主你赐给我们完全的信心。是的，是耶稣啊，让我只单单的看见你，不要看见人。主啊，若是有时候我像海中的波浪被风吹动翻腾，求主你帮
帮助我啊，是的，主啊，当我信心软弱的时候，求你加添我力量，哦，主耶稣帮助我，一点也不要疑惑啊，哦，一点也不要疑惑，凭着信心来向你求告，是的，我要凭着信心求告，我一点都不要疑惑，我不要心怀恶意，我要在一切所行的路上认定你，是的，让我一生认定你，跟随你。Amen， 是的主，我在我一切所行的路上认定你，因为你必定指引我的道路。是主啊，你教导我们就是要凭着信心向你求，是凭着那坚定从你而来完全的信心向你求。是主啊，就求主你帮助我们，将我们心中所有的疑惑都挪走。Amen， 是的，主耶稣，在我们所行的一切路上，我们都要认定你，帮助我们凭着信心来向你祷告，不要有任何的疑惑，这是我们的信心宣告，奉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耶和华，你的话安定在天，直到永远，愿神祝福我们。